梅花案，绘画高志远。1950年夏天，重庆解放不到半年，革命秩序已初步建立起来了。但由于这里原是国民党的老巢，特务活动还比较频繁。市公安局接连收到不少群众反映，说近来郊外公墓处夜晚时常听到狼嚎鬼叫。为了查明真相，政保处长许信成命令侦查科长沈楠带着刚从部队转业的年轻女战士侦查员齐平和久经沙场考验的老侦查员张俊亮到坟地蹲坑侦查。蹲坑的第4天深夜，突然从草丛里爬出只野狼，两眼发出莹莹绿光，向一棵枯树走去，在树前突地直起身子，伸出爪来朝树干拍了2下，接着从一座大墓碑后传出2声夜鸟的叫声，继而闪出一个人影朝野狼摸去。一道闪电亮如白昼，沈楠看得清楚，从墓碑后闪出的那个人原来是个披头散发的女人，是特务接头活捉他们。他向齐平、张俊亮发出了暗号。这时似乎野狼和那女人也发现了什么，正欲分头逃走时，齐平冲了上去，抓住长发女人衣领。那女人顺势回身朝齐平脸上一拳，接着又是一个扫堂腿，把齐平踢倒在地。等他翻身起来时，长发女人早已不见了。枯树前，沈楠和野狼厮打开了。在野狼的匕首快要挨近沈楠胸膛时，沈楠突然就地一滚，野狼扑了个空，匕首插进了地里。沈楠翻身骑在野狼身上，这时齐章也冲了上来，一齐动手将野狼捆了起来。咔咔，从野狼嘴里发出几声咬牙声，沈楠意识到这是特务咬碎假牙服毒自杀。沈楠立即对着野狼腮帮抬手一拳，谁知晚了，一股污血从野狼嘴角涌出，瘫倒在泥水里死了。到手的线索转眼又被卡断了。许信成正在办公室翻阅战俘供词汇编，突然沈楠回来了，向他汇报了墓地情况。许信成听后气愤地说：“狡猾的家伙！”可是再狡猾也还是露馅了。沈楠从皮包里拿出了个纸包，说这是从敌人尸体里解剖出来的。许信成打开一看，是一枚赤金戒指，一只微型胶卷，一张尸体照片。原来那戒指上铸有一个梅花图案，胶卷上有16组5位数字，每组数字中间也印着个梅花图案。野狼左臂上也刺着一个同样的图案。许信成指着战俘供词汇编的一页，对沈楠说：“这里也提到梅花图案。”沈楠接过一看，这供词原是国民党国防部保密局西南特区区长严罪的交代，中间2处用红笔划过的文字是：“我听助手 K5 说过，保密局重庆办事处有种特殊提货单，上面标有梅花图案。”这 K5 是解放前夕被我秘密逮捕的大特务黎继刚，这小子隐瞒了这段罪行。于是许信成和沈楠决定把疑点集中到梅花图案上来，去看守所提审黎继刚。许信成问黎继刚反省的怎样，黎犯一口咬定说：“凡他所知，已全交代了。”许信成冷笑一声，追问道：“提货单，标有梅花图案的提货单呢？”黎继刚顿然变色，连忙支吾着：“我想一想吧。”黎继刚假装低头想了一阵，说：“我想起来了。那是49年11月19日，蒋介石由台湾飞到重庆时，亲自部署撤退前的大破坏、大屠杀计划。他还单独召见了保密局重庆办事处处长贾明川，据说还交给贾明川一项特殊任务。”许信成问道：“我要你回答提货单。”黎继刚说：“是。我曾在摸清特殊任务内幕进行侦查时，从贾明川的皮包里偷看到一张标有梅花图案的提货单，上写着：向国防部4厅军械库提取200吨烈性炸药和1万米地下电缆。”当天下午，市公安局张局长主持梅花案侦破讨论会，大家认为梅花图案可能是敌人一个暗号或标记，16组5位数字可能是敌人急于传递的情报。要找到那炸药和电缆，需先找到贾明川及其同伙。可是到哪去找呢？这时齐平站了起来，说出了一个高人一等的新见解：“我想咱们不能一道跑到头，找炸药、找电缆，也不一定要先去找贾明川。找谁？”张局长问着。找他。齐平，
拿出画在记录本上一个修长女人的素描画像，这个女人就是昨晚接头的特务。我凭当时的印象画了她的这个头像，只要她在露面，她就跑不掉了。大家传看画像，许信成和沈南看过后对视了一眼。画的那个年轻女人，圆脸颊、尖下颚、高鼻梁，左眼角有颗注目黑痣，多面熟啊！许信成问沈南：“你看像不像她？”她是谁？大家都有点惊奇。许信成点着烟说：“她叫贾婉梅，是贾明川的独生女儿。去年夏天，沈南同志曾经救过她的命，和他们父女打过交道呢。”接着，沈南就把这1年前的事讲了起来。49年夏天，当时沈南还在重庆大学读书，做着学运工作。一天傍晚，他奉命到牛角渡口候船亭，与许信成接头。老许说：“今儿在这搞个特殊行动，你水性好，上级决定你担任主角。”明确任务后，沈南便喝着茶等待着。6点钟刚过，码头上来了个23、24岁的姑娘，她红扑扑的圆脸，高翘的鼻梁，左眼角上有颗明显的黑痣，头戴凉帽，身着连衣裙。这姑娘叫贾婉梅，沈南一见她，就跟着她一块乘渡船过江去。眼看快到码头，渡船忽地向左一侧，满船乘客一挤，站在贾婉梅身后的几个乘客好像收不住脚，猛地向前一拥，一下子就将贾婉梅挤进了江里。救命啊！贾婉梅在波涛中挣扎呼喊。许信成捅了沈南一下，沈南会意，一纵身跳入江中，抓住贾婉梅的一只胳膊，便把她拖出水面，就上了码头。上岸不久，一辆黑色轿车驶来，停在码头上，走下一男一女。那男的50来岁，身穿西服，头戴礼帽；那女人年约40，一身粗布衣裤。这来人正是贾婉梅的爸爸贾明川和他家的佣人刘妈。刘妈扶着贾婉梅上了汽车。贾明川走到沈南跟前，皮笑肉不笑地说：“谢谢你了。”说着从口袋里掏出叠钞票要送给沈南。沈南拒绝收礼，说：“救人出难是应该的，你的好意我领了，钱请收回。”贾婉梅见沈南不肯收下谢礼，便从车里出来，拉着沈南的手说：“那你留个相门姓名吧。”许信成挤到面前说：“这青年住我家对门林森路147号。”贾婉梅说：“那好吧，改日登门面谢。”从此，他们2个人便开始交往起来了。一个星期天，贾婉梅请沈南来到家里做客。当他上楼去叫爸爸的时候，刘妈给沈南倒了一杯茶，说：“先生，请用杯。”沈南立即用暗语问道：“请问这是什么茶？”刘妈答：“江西名茶庐山雨雾。”沈南看着杯中茶叶，自语道：“真是不识庐山真面目啊！”刘妈抖开印有东海日出图案的毛巾，兴奋地说：“君看浦水太阳红。”他2人对上了暗号后，刘妈急切地问：“同志，你怎么到这儿来了？”沈南答道：“党让我来听你汇报。”刘妈向沈南汇报着有关贾明川的情况。他说：“贾明川是军统香港情报站长，前天突然从香港回来。”沈南也向刘妈传达了上级指示，要他注意贾明川的行动，设法跟他一块撤退或者潜伏。他还告诉了刘妈，说他那失踪的女儿舒霞还活着，关在老余监狱。这时，楼上响起了脚步声，不一会儿，只见贾婉梅扶着他爸爸走下楼来。他娇滴滴地说：“先生，我爸爸看您来了。”沈南迎上去施了一礼，说：“学生拜见贾老先生。”接头任务已完成，沈南和贾明川寒暄了一阵之后，便借口晚上有功课，起身告辞了。贾婉梅见他爸爸没有执意挽留沈南，感到有失脸面，便在贾明川面前耍娇撒俏，哭闹不已。正在这时，刘妈拿着事先预备好的一枚证章走进来，对贾婉梅说：“小姐，这是方才你那位同学掉的吧？要不要还给他？”贾婉梅接过一看，并不是重庆大学校徽，而是标着 SACO 4个英文字母的圆牌。她有些迷惑不解。贾明川接过一看，便说：“这是中美合作所的英文缩写。”随后他冷笑了一声：“原来是他，竟搞到我头上来了。”贾婉梅仍然不解。贾明川接着说：“在3年前的4·1节林新村 B6号授勋大会上，他获得总裁亲笔提名的一支佩剑。
他是西南特区区长严大麻子的心腹，中美合作所特务，代号 K5的黎继刚。以往的事讲完了，沈南哈哈大笑着说：“这个贾明川疑神疑鬼，错把我当成黎继刚了。”张局长和同志们听完沈南的讲述，一致认为要破获这个梅花案件，必须先找到贾婉梅。一晃10多天过去了，一点线索也没查到。就在这时，电侦小组实地截获了一份密码电报。电文虽未破译出来，但测定到迪特电台方位是在珊瑚坝附近。于是侦查小组把注意力集中到这个地区。这天晚上，珊瑚坝街口孔雀台跳舞场，迷人的舞曲大作，霓虹灯五颜六色，耀人眼目。一队队舞伴在飞舞着，身穿旗袍打扮的齐平和身着西服打扮的张俊亮也混在其间。这时进来一男一女，胖老板娘忙向前迎去。那女人问老板娘有什么好酒，老板娘说：“瓶里生竹叶，杯中落梅花，天下名酒俱全。”那女人低声说：“我想买瓶五味子酒。”老板娘也低声答道：“这里没货，听说国泰影院朗老板那里有存货。”那女人说：“我找过朗老板，他不在家。这2天气候不好，老爷子的病犯了，急等五味子酒下药呢。”老板娘一听，脸色变了，赶快点头答道：“急等下药，那我就设法给你弄瓶五味子酒。”这时站在桌旁的那男人咳了一声，老板娘回头一看，迎面来了个漂亮英俊青年，举止潇洒，神态高傲，看那样子不是归国华侨，也是个海外富商。其实不是，他是化妆到这里来侦查的沈南。老板娘笑脸相迎：“先生，这边坐。”沈南彬彬有礼地答道：“老板娘，请来瓶白兰地。”坐在桌子那边的那一男一女交换了一下眼色，起身并肩走进舞场，几个快步就混进人群里不见了。沈南把这一切都看在了眼里，他一边喝酒一边想主意。齐平见沈南举杯，知道有情况，赶紧过来向他施礼邀请，于是2人也入场翩翩起舞。沈南和齐平穿梭在人群中间，一边跳舞一边窥视场内，终于找到了目标。沈南快步向前旋转，2队舞伴擦肩而过，四目相遇，双方都暗吃一惊。沈南认出了那女人正是贾婉梅，贾婉梅也认出了盯他梢的，原来是自己的旧友。贾婉梅在重庆解放前夕，曾在美国顾问梅勒斯少将办的训练班受过训。这个军统潜伏特务今晚是来向他的同伴布置任务，索取情报的。这时他一见黎继刚，心仪了起来，不知他是同伴还是叛徒，便决计要溜走。沈南见贾婉梅想溜，抢前几步，先发制人地说：“贾小姐，没想到在这儿遇见您，一向可好？”贾婉梅马上见机行事，想弄清沈南的身份，于是他便故作惊喜地说：“哎呀，原来是你呀！真没想到。”老板娘送上1瓶酒，2个杯。贾婉梅给沈南斟了杯酒，热情地说：“你好吧，黎先生。”沈南故作惊疑地反问：“你怎么知道我姓黎？”贾婉梅阴香怪气地说：“你怎么忘了1年前你不肯吐露真名实姓，却赠章留念？”沈南冷冷地说：“可有人把救命之恩抛到脑后，既无人来，又无信。”贾婉梅受到挖苦，心里很不是滋味，嘟着嘴巴说：“这1年我到处找您，谁知道您是个神秘人物。”沈南接过话头，压低声音说：“不是我神秘，而是你诡秘。你真会逢场作戏，见风转舵，不愧是美国顾问的得意高徒。”贾婉梅一听，心里震惊，却脸不改色，说：“你弄错了，我是英龙中学教员，要看证件吗？”沈南笑笑说：“对不起，我不是公安人员，不检查证件。”贾婉梅借机追问：“你到底是什么人？”沈南掏出证件，说：“牛角沱码头船行老板。”贾婉梅为了彻底查清对方身份，心生一计，柔声柔气地求沈南陪她跳舞。沈南说：“已经跳累了，该回家去休息。”贾婉梅又装殷勤地说要送她，被沈南谢绝了。贾婉梅随即伸出在无名指上带有宝石花戒指的右手，与他握手道别。那戒指涂有麻醉药，有尖刺，沈南一受刺，人便麻醉了。
贾婉梅立即向老板娘说沈南喝醉了，请她和那个男人把沈南扶上汽车。齐平和张俊亮见沈南被架走，付了酒钱，两个人就挽起胳膊跟了出来。只见一辆黑色的雪佛兰轿车喷着一股青烟疾驶而去，齐平和张俊亮也随即跳进了预备在路旁的一辆吉普车，猛追了上去。沈南在轿车里人完全昏迷了，贾婉梅从他身上搜出了身份证及一把钥匙，这身份证上写着黎继刚，牛角沱码头船行经理，住址林森路147号。这时，司机突然向贾报告说后面有尾巴，怎么办？贾说甩掉它，拐向林森路。第二天，沈南苏醒过来一看，自己已回到了家里，他不由得暗自高兴，挣扎着起身下床。一检查，身份证、钥匙、袖珍手枪一件不少，可是衣柜里面却盘着一条花蛇。他细心一看，原来是个窃听器。沈南借推开窗户之便向外扫了一眼，见有一辆人力车停在门前。贾婉梅从车上下来，有个又瘦又高的汉子正低声对他说：“不错，牛角沱码头却有个经理叫黎继刚。”贾婉梅说：“他是不是真 K5？ 我得亲自考察。”贾婉梅进到房间，正转身去拴门，沈南突地挥起大手，啪啪给了他2个耳光。贾婉梅刚想自卫，早被沈南拦腰抱起扔到床上。贾婉梅厉声道：“你怎么这样对待我？”沈南眼睛一瞪，反问道：“昨晚你是怎样对待我的呢？”贾婉梅明白对方盛怒的原因后，忙巧言辩解，说是昨晚跳舞场有钉子，为了掩护他安全离开险地才这样做的。沈南立即拿出蛇形窃听器，摔到他跟前，大声叫道：“这难道也是为了掩护我吗？”贾婉梅盛气凌人地说道：“姑奶奶天不怕地不怕。”沈南冷笑道：“要杀要剐，请来吧。”贾婉梅手执匕首，猛向沈南刺去。沈南徒手自卫，两个人展开格斗，扑上跳下，刀来拳往，胜负不分。两个人激战半晌，贾婉梅失了匕首，正要去拾时，沈南说：“怎么，小姐要刀吗？我这还有一把。”他从床头抽出一把明晃晃的短剑，说声“给你”，顺手就丢了过去。贾婉梅拾起短剑一看，上刻着一行小字：“赠给 K5 蒋中正。”以剑为凭，他肯定是 K5 了。他心中大喜，扑了过去，恭敬地说：“黎兄，您真不愧。”沈南机灵地躲开他，一语双关地说：“可咱们是冤家对头。”沈南见贾婉梅上了圈套，暗自高兴，说：“如今重庆有你们昼伏夜出，也有我们坐地生涯。”贾婉梅为了炫耀自己，马上接嘴说：“过不了多久，我们就让重庆开花。”沈南心里一惊，敌人果真搞了个爆炸计划。为了弄清情况，他随手从嘴里拿出颗假牙，在贾婉梅面前一晃，说：“没有5味子酒下药，你们炸什么？”贾婉梅听到暗语，知道假牙里藏着他渴望已久的秘密情报，惊喜地说：“爆炸目标方位图。”随即伸手向沈南要，沈南却把假牙塞回嘴里，闪烁其词地说：“对不起，各行其事，不能忘了党国的规矩。”贾婉梅这时已坚信他的救命恩人就是眼前的黎继刚，尽管他是严大麻子的人，可他身上有机密情报，而且看这单人床就说明他没有娶妻。他心中更喜，他决定回去请示老爷子，让沈南与他家人团聚。他想着便坐上人力车走了。贾婉梅坐车来到重庆一家有名的麻辣牛肉铺3楼的一个雅座间里。这时，他爸爸和老板娘矮胖子正在喝酒，这儿是他们的第2联络站。待贾婉梅出门后，贾明川恶狠狠地说：“立即除掉 K5，夺取情报。”老板娘不解地问：“他可是自己人啊？”“自己人？哼，留着麻烦。”说罢，他从腰间拿出一把手枪，交给矮胖子：“这是无声的，去吧。”且说沈南打贾婉梅走后，他把茶几上一盆兰花搬到窗台上，向同志们发出了联络暗号，然后坐在写字台前，用蜜血药水写起情报来。齐平身穿土布小褂，头罩蓝底白花头巾，手托香烟盘，在街头叫卖。他看到窗台上摆的兰花，知道沈南要求接头。这时，街上有一形迹可疑的人正在盯梢着他，
于是他从烟盘里拿出账本，直朝147号奔去。齐平刚要进门，被一个瘦高个子拦住。他扬了扬手里的账本，说：“跟老板要烟账。”瘦高个子把他纠缠不放。齐平故意大声嚷道：“你要什么烟？快点，我还要去收账呢！”沈南听到门外齐平的叫声，心里一惊，猛抬头时，发现窗外有个人影一晃，从玻璃窗口伸出一把手枪的乌黑枪口。只听得砰的一声，玻璃变碎了，沈南栽倒在地上。沈南假装死去，等派来枪杀他的矮胖子跳进窗，前来取他嘴里那颗假牙时，他两脚将他一蹬，抬手一枪，便把这矮胖子当场击毙。埋伏在四周的公安战士立即包围了147号，警车鸣着汽笛奔驰而来。贾明川和老板娘也来了，他们看到了公安战士抬出那矮胖子尸体，又看到了 K5满脸血迹的戴着手铐被押上警车。许信成来到病房看望沈南，两个人正在交谈时，齐平送来一份电报交给许信成。原来这是一份截获的密电。沈南接过一看，一串奇怪的字码下写着一文赏梅客，左臂有梅花为凭。许信成果断地说：“现在可以判断，墓地的死狼左臂有梅花图案，可能就是这个赏梅客。”贾婉梅脱口说出爆破方位图，可能要在重庆搞一个爆炸工程。沈南要求接受新任务。许信成见沈南请战心切，便说出了他的最新安排：赏梅客已死，你和 K5面貌相似，又与贾家妇女有过交往，组织上决定让你冒名顶替，打入敌人内部，摸清敌情，打破敌人爆破计划。沈南忙问道：“第一步怎么办？”齐平拿出一份印有绝密字样的卷宗，对沈南说：“这是行动计划，第一步是给北京发密电，要求对你实行提级审理。”沈南会意，这是让敌人截获密电，把他这个假 K5劫去。一晃3天过去了，敌人没有任何动静，眼看又日落西山。正当许信成和沈南焦急之时，齐平前来报告，公安部的提审员到了。许信成握着沈南的手说：“做好准备吧。”齐平出了病房，许信成随后带着张俊亮来到医院会客室。只见2个男人和1个女人都身穿警服，大模大样的坐在那里。那2个男人，一个蓄着小胡子，一个留着大鬓角。那女的便是贾婉梅。许信成装作十分热情地迎上去：“欢迎欢迎，我叫许信成。”贾万梅掏出介绍信交给许信成，说：“老许同志，我们是公安部的提审员。”他指着那个蓄小胡子的人说：“这位是咱们部的江处长。”许信成打开公文包，拿出那把佩剑和 K5的证件，将罪犯黎继刚的履历罪情向首长们做了详细汇报。贾婉梅听了，心里又惊又喜。惊的是共产党对 K5的情况了如指掌，喜的是这 K5果然不是凡夫俗子，有过一页光荣历史。但他最关心的还是现实，于是他向许信成进行摸底，他有什么现行活动吗？许信成叹了一口气，摇了摇头说：“就是这方面的罪行难查呀。这家伙思想顽固，审讯多次，一句口供也没有，反而要求越级受审，所以我们不得不给部里发电。”贾婉梅听说 K5没有口供，才放了心。他对小胡子说：“江处长，我们和许处长共同审理吧。”小胡子点了一下头，许信成便说：“好吧。”张俊亮同志，把黎继刚带上来。不多久，只见沈南披着白罩衫，戴着手铐，有2个公安战士押进会客室。许信成厉声问道：“黎继刚，你愿交代吗？”沈南傲慢地说：“我还是那句老话，不见到你们中央的提审员，别想我开口。”许信成说：“他们就是中央派来的。”经过一番审问，沈南仍然坚持说：“姓许的不到你们上级部门，别想我讲什么。”小胡子假意思索一下，果断地说：“好吧。”立即把他带去北京审理。许信成皱紧眉头，正想说什么，这时齐平进来向许信成报告：“许处长，部里来电话。”贾婉梅一听，全身痉挛了一下，很快镇静下来，说：“江处长，我看请许处长顺便请示一下，罪犯准备带去北京审理，看部领导意见如何？”许信成表示同意，便和齐平一道出去了。
两个特务立即掏出手枪把住门窗。贾婉梅笑对沈南轻声说：“黎先生，我们来救你了。”谁知沈南鼻子一哼，说：“来救我？可前2天为什么派人杀我？去你的吧！”贾婉梅见自己一片好心未得到好报，十分恼火，一把抓住沈南的手，威胁道：“你若不跟我走，我马上就借共产党的刀杀你！”沈南见时机成熟，便装作无可奈何的样子说：“只要你们真的救我，绝不忘救命之恩。”贾婉梅用钥匙打开沈南的手铐，小胡子从提包里拿出一套公安制服给沈南穿上，然后匆匆走出医院，一块钻进停在门口的一辆小汽车里。沈南和押解沈南的特务几经周折，来到了山崖顶上一座庙门紧闭的古刹。贾婉梅走到侧门，按了3下按铃，门吱呀一声开了，走出个秃头，把他们让了进去。贾婉梅开着黑色的小轿车在地道驰骋，沈南坐在汽车里暗暗的吃惊，敌人在我们眼皮底下竟然设有联络点，汽车还能在地底下跑。原来这群匪徒军早就做了负隅顽抗的准备了。滴滴滴，贾婉梅按了3下喇叭，黑色大铁门便自动开了。在明亮的灯光下面，出现了7栋标有梅花图案的大房子，2个持枪的特务站在门的2旁。沈南跟着贾婉梅走下车来，这时里面走出一群匪徒，前头那个身着黄呢军服，肩章上嵌了一颗金星的，就是大特务头子贾明川。贾婉梅指着他向沈南介绍说：“这就是别动队司令，我的爸爸。”贾明川拉着沈南的手，向他的部下介绍说：“诸位同仁，我来介绍一下，这就是严罪特派员的助手，威震西南的全能特遣队队长黎继刚。久仰久仰！”匪徒们个个拱手嚷道。沈南被请进总部大厅，只见墙角茶几的高薄花瓶里插着数梅花。贾明川向他一一介绍他的部下，说贾婉梅是联络处长，老板娘是情报处长，瘦高个子是行动处长。接着，贾明川采取东扯西拉、真真假假的手法对沈南进行盘查。沈南纠错接假，对答如流。贾明川见找不到破绽，又生一计，说有道是千军易得，一将难求，请黎队长屈任地下别动队联络处长，共谋救国大业。贾明川向左右命令道：“来人，给黎处长注射药液，换上将领军服。”2个侍女应声走来，一个端着药盘，盘里放着注射器皿、消毒棉团，另一个捧着有将领衔的军服和军帽。沈南知其必有险恶，于是怒斥道：“司令，我李某虽才疏学浅，但在动乱世界也混了几年，从未遭此冷遇。先遭戒指麻醉，后挨无声手枪，今又盘查注药。算了，咱们后会有期。”说完，抱拳就要告别。贾明川见沈南不上圈套，便凶相毕露，高声叫道：“注药！”是。众匪徒一齐扑向沈南。沈南见敌人要动武了，把外衣甩掉，便与他们搏斗起来。好虎难架一群狼，沈南终被匪徒们牢牢地按在沙发上。贾明川坐在太师椅上，得意地哈哈大笑着。原来这药是美国特制的畏光缩身液，注射到身上就别想再到地面去见阳光了。这时，电报员急急忙忙闯进来，送上密电原件。贾明川接过一看，赏梅克，左臂有梅花为凭，当即两眼一瞪，命令道：“81注药。”当匪徒们卷起沈南左胳膊的衣袖时，都不禁大吃一惊。原来沈南的左臂上正似有一朵梅花。匪徒们知道这就是盼望来临的视察工程的少将视察官的暗计，于是他们一个个赶忙放开沈南的手脚，退到一边去了。贾婉梅见了，惊叫着他就是赏梅克。贾明川却仍然不露声色，说臂上自有梅花，不足为凭。沈南故装怒容，从手指上摘下戒指，说道：“手上戒指可以作证。”贾明川接过赤金戒指，与自己手上的戒指相对照，上面2个梅花图案一模一样。可这狡猾的狐狸不见真佛不烧香，怎么也放不下心。于是他接着又说：“身外之物，真假难分。”沈南明白了老家伙的用心，从口里取下假牙，递了过去，说道：“喝饮5味子，顺气又安神。”贾明川从假牙里抽出微型胶卷，
上面有16组5位数字，这正是他渴望的机密情报。爆炸目标方位图。顿时，他疑虑全除，笑着对沈南说：“果然是视察官驾到，我贾某有眼无珠，真是误会。来，咱们先给视察官接风洗尘吧。”酒至半酣，沈南装着喝醉的样子，步履蹒跚地走出了宴会厅。老板娘赶忙上前搀扶，把他领进一间卧室，说：“视察官，这是给您准备的房间。”老板娘把他安顿休息后就出去了。沈南在床上躺了一会儿，便叼着烟在地道溜达起来。地道弯弯曲曲通向远方，两壁有许多暗门，门上都有梅花图案。贾婉梅打扮得十分妖艳，拖着一双绣花软底拖鞋，不一会儿就凑到沈南跟前来了。她伸出胳膊，柔声柔气地笑着说：“还是让我扶您进屋歇着吧。”沈南听她口气软中有硬，只好随着她。沈南看透了这个浪女的心理，但为了不坏大事，又心生一计，先是两眼直盯着贾婉梅，哈哈大笑，然后失声痛哭。贾婉梅不知何故，忙问：“黎兄，你怎么了？”沈南愁眉苦脸地说：“嗨，人非草木，您对我痴情，我对你有后意，只怕你爸爸从中作梗。”贾婉梅忙说：“咱们远走高飞，爸爸想管也管不着。对，工程完成后，咱们不回台湾了，到美国去，我那有很多朋友。”沈南故意停顿了一下，又说：“可你爸爸不计前嫌，对我来视察工程，只是虚摆酒宴，不谈实情，我怕儿女私情会影响党国大业啊。”贾婉梅以为沈南酒后吐了真言，也以实情相告，别动队因没有爆破目标方位图，一直不能准确地布置爆破网点，更没法指挥控制总闸，这根本就没啥可视察的，你何必多心呢？沈南听到贾婉梅说出指挥控制总闸，无意中又了解到一个关键问题。可这总闸在什么地方呢？他装作好像听了劝告的样子，止住了哭笑，点了点头。贾婉梅见沈南被自己说服，心里高兴，便搂着他的肩膀想往床上拉。这时突然有人敲门，贾婉梅开门一看，原来是个穿蓝色条格裤子的侍女送茶来了，立时勃然大怒，当即给了侍女一个耳光。沈南端详一下侍女，很觉面熟，便一本正经地问她是谁。贾婉梅厌恶答道：“聋哑囚犯。”这么机密的地方，怎么还带来囚犯？贾婉梅忙解释说，他杀过咱一个兄弟，本应处死，可他是菲律宾大华黄金公司老板的太太，留着他，好敲她丈夫的竹杠。听到这里，沈南想起解放前夕地下党组织里发生的一件事，心里不觉一震，难道她就是刘妈的女儿舒霞同志吗？沈南借着跟贾婉梅谈话的机会，巧妙地说出了几句暗语。侍女听了眉头一展，脸上掠过一丝惊喜的笑影。舒霞原是地下党交通员，49年5月，她化妆华侨巨商的姨太太，带着一份重要文件由上海返回重庆。那天晚上，她向市委传达完文件，在返回途中被一个穿西服戴礼帽的家伙盯梢了。那个家伙缠住她不放，舒霞正要回击，不想被那家伙拽住了，好像被什么东西呲了一下，像触了电似的，当即瘫倒在地，被毒针戒指麻醉了。舒霞被带进一间摆设狼藉的单身汉宿舍，那个逮捕他的军统局重庆办事处的特务，这时喝得醉醺醺的，正向他逼近，一场决斗已无法避免了。舒霞急中生智，立即镇定，坐在床上说：“慢着，先给我杯水。”那家伙以为漂亮的舒霞愿意顺从他，真是喜出望外，马上转身去倒水。舒霞趁机顺手抽出特务床头的匕首，照他后心就是一刀，结束了这坏蛋的命。舒霞杀死了那个特务，打开房门，正欲逃走，不料黑暗处窜出几个人来，堵了去路，他又被特务们逮住了。特务们在舒霞身上搜出一张归国华侨护照，上面写有菲律宾大华黄金公司字样。贾明川看后灵机一动，吩咐手下人按照护照的地址往菲律宾发了一封恐吓信。海外地下党获得恐吓信，知道舒霞还活着，为了营救他，党组织便用大华黄金公司的名义给军统局重庆办事处寄了一笔巨款，要求释放舒霞。贾明川因此发了一笔财，故在国民党撤退前把舒霞也转入了地下。
贾婉梅刚刚把侍女喝走，贾明川又敲门进来了。沈南睡在床上，假装熟睡，鼾声如雷。贾明川便对女儿说道：“视察官一路劳法，让他睡吧。”贾婉梅无奈，只好恋恋不舍地跟着离开这间睡房。不多久，舒霞端来一盆水，沈南忙关上房门，用询问的目光看着他。舒霞也瞥了沈南一眼，他把毛巾搭在盆沿上，便低着头退了出去。沈南见毛巾上印有东海日出图，心里全明白了，不觉大喜起来。第二天，沈南来到总部，贾明川拿出一张地图来说：“这是根据你带来的那个微型胶卷的5位数字标出的爆破目标方位图，请你过目。”沈南接过地图，只见上面标着16朵梅花，他强作笑容，赞扬说：“好极了。”敌人经过几天的紧张施工，爆破工程基本准备就绪。可是，对于控制总闸的侦察工作，由于老狐狸防范严密，沈南至今仍无进展。眼看起爆时间日日逼近，这把个沈南焦急的日夜不安。为了摸清总闸在哪里，沈南又走出门去侦查。刚走过一座门时，突然暗门打开，伸出一只手来，一把把他拉住。沈南定睛一看，大吃一惊，原来是刘妈。他二人紧紧地握着手。刘妈是在重庆解放前夕，地下党要她仍以贾明川家佣人身份跟随主人做情报工作。他已经摸清了梅花工程的指挥控制总闸就藏在总部夹壁墙中保险柜里，保险柜的钥匙在贾明川身上。沈南要刘妈设法弄到钥匙。当天，刘妈利用贾明川洗澡更衣的机会，敏捷地从他裤袋上抽出钥匙，在软质肥皂上按了2下，然后原样放回。贾明川一点也没发觉。到了约定时间，沈南巧妙地来到总部，刘妈立即拴上门，轻声告诉沈南，只要先转动茶几上的花瓶，夹墙里的保险柜立时就能看见，那指挥总闸就在里面。接着，他把配好的2把钥匙，一把交给沈南，一把自己留着。刘妈在门口警戒，沈南转动茶几上的花瓶，听得吱的一声，墙上悬挂的国民党党旗就慢慢地卷了起来，露出了一个镶嵌着梅花图案的保险柜。保险柜上有5个钥匙孔，各分在梅花图案花瓣上。刘妈说，开柜的钥匙孔只有1个，其他4个孔全通警报器。沈南一看，5个钥匙孔一模一样，分不出哪个是开保险柜的，心里十分焦急。沈南再次仔细观察，发现其中2个钥匙孔有摩擦过的痕迹，便对刘妈说：“我先是开左面这个，一旦发生意外，我掩护，你先冲出去。”沈南将钥匙插进左面的孔中，轻轻一拧，只见信号灯一闪，灯光由绿变红，屋里电灯骤然大亮。紧接着，呜呜呜尖啸刺耳的警笛声响了起来。刘妈一听警报响了，镇定地对沈南说：“别急，赶紧是那个。”可是钥匙拔不出来。这时，那2个被沈南支走了的哨兵马上冲了回来，很劲地推打着房门。刘妈用力顶住房门。沈南沉着将钥匙往回一拧，警报不响了。他拔出钥匙，刚要再试右面那个孔，房门哐啷一声被推开，2个哨兵闯进来。沈南揣好钥匙，甩手一枪击毙了其中的小白脸。刘妈也举手射击，那个大红脸的哨兵也应声倒下了。刘妈为了掩护沈南，把他推出了门外。沈南呢，却使劲推门，想掩护刘妈逃走。就在这时，贾明川闻讯赶到，见沈南正在奋力推门，问道：“人还在里面？”沈南知道局面已无法挽回，只好点头。贾明川下令要捉活的。几个匪兵冲了进去。贾明川一看，抓到的竟是自己的心腹仆人刘妈，大吃了一惊。贾婉梅气急败坏，喝令拉出去毙了。贾明川却觉得事出有因，便阻止道：“慢着，视察官，您看呢？”沈南冷笑着说：“司令的亲信竟是共产党，我看必有来由。”诡计多端的贾明川为了考察这个视察官，特意让沈南审讯刘妈。沈南强作威风，走到刘妈跟前：“刘老太婆，你是怎样欺骗司令取得信任的？是谁给你的钥匙？你的同党是谁？快说！”刘妈将计就计，啪的一声打了沈南一个响亮的耳光。
他大声斥道：“你这个狼心狗肺的黎继刚！”贾明川乘机又使出一毒计，拔出手枪对沈南说：“视察官，你给我毙了他！”说着就推弹上膛，把手枪放在桌上。刘妈一见桌上手枪，灵机一动，决定先下手为强，给沈南解围。抢上一把抓住那手枪，便朝沈南瞄准。沈南往身旁一匪徒身后一闪，刘妈枪响，匪徒应声倒下。接着，刘妈回手朝贾明川又是一枪，贾明川早吓得钻到桌子底下去了。这时，站在刘妈身后的贾婉梅开枪射击，刘妈中弹，摇晃了一下，倒在了血泊里。为了防范工程再遭破坏，贾明川决定提前起报。他命令道：“从这时起，停止一切电讯联络，封锁各出入洞口，立即做好起报准备。”和副官贾婉梅、老板娘齐声回答了一声“是”。沈南的心又悬了起来。当晚0点，地道进入了特级战备状态，匪特们在焚毁文件，准备撤退。这时，沈南已写好情报，正要出门去找舒霞，舒霞恰好手里端着茶，推门进来了。沈南当即对舒霞说：“敌人提前行动了，你赶快设法将情报送出去。”不一会儿，门推开了，贾婉梅和老板娘挽着皮包，提着皮箱，一前一后走了进来。他见女仆和视察官如此情和，一颗心如掉进了冰窖。视察官送上门的美女你不爱，倒爱上一个哑巴。沈南不好意思地笑了笑，这更把贾婉梅气坏了。他瞪着舒霞凶狠地说：“你这个贱货，竟敢背地里勾引视察官，看我怎么收拾你！”说着，他便拔出了手枪。沈南见贾婉梅要行凶，突地一拳击倒了老板娘。贾婉梅刚转脸去看，舒霞就一脚把他的手枪踢掉了。贾婉梅正要去夺枪时，长久庄雅的舒霞开口了：“你们的末日到来了。”贾婉梅如梦初醒，正要挣扎，早被舒霞的匕首插进了后心。舒霞穿戴着贾婉梅的衣帽，打扮成贾婉梅的模样，服了从老板娘身上搜出的畏光解毒丸，把情报送出去了。沈南抓起老板娘，用枪逼着说：“将功折罪，给你出路，快带我去总部开总闸。”老板娘怕死，只好依了。他俩绕过地雷区，来到总部的一座暗门前。老板娘按动按钮，墙角打开了一个拱形小门。他刚钻进一半，就碰响了监里的暗雷，轰的一声，老板娘被炸死了。暗雷被排除了，沈南独身进到了总部。他拉过一把沙发椅做掩护，然后再去转动高薄花瓶。就在这时，放在花瓶里的拉线炸弹响了，沈南倒在地上。沈南苏醒过来，他咬紧牙关，爬到了保险柜边上，以墙站了起来，把保险柜打开了。定时时针指着4点30分，正咔噔咔噔走着。沈南正要伸手去拆引爆器，可是因流血过多，一下又晕过去了。且说舒霞，他机智地避开匪徒盘查，迅速跑出洞口，接上了关系。他刚递过情报，人就昏了过去。齐平立即派人把他送到医院去了。贾明川率领武装匪徒由墓碑洞口爬了出来，在集合队伍时，发现女儿和副官他们没到，正想回洞查看，沈南从洞口爬了出来，堵住了他的去路。贾明川一听这视察官说他是重庆公安局侦查员，便掏出手枪与沈南对射起来。嗤嗤，2颗红色信号弹腾空而起，霎时间四处亮起了探照灯。不许动，缴枪不杀！埋伏在坟地四周的解放军战士和公安人员涌了过来，众匪徒不击而溃，有几个顽匪企图抵抗，都被当场击毙了。贾明川看了一下手表，已经4点27分。他狞笑一声，狂叫了起来：“再过3分钟，整个重庆就要飞上天了！”沈南从兜里掏出引爆器，对贾明川说：“你看看这个吧。”贾明川一看，身子一摇，顿然瘫倒了。